就比如说像我们首先第一个，它可以提供到精准的一个身体支撑，对，精准的一个身体支撑的一个情况下的话，它可以缓解肌肉紧张。因为像我们家的一个床垫呢，它是有到12区的可调节器呢。就是左右两边各6区，针对于我们的肩部、背部、腰部、腿部等等，可以去达到一个个性化的一个支撑。而且像这种类型的一个支撑方式的话，那我们的一个就是说，它是可以去变化的，它不像是普通的那种床垫呢，是就是说固定的，就变不了的那一种。然后像现在直播间里边咱们家所有到的这种类型的一个床垫的话，它就可以去进行的一个变化。它在变化的一个过程中呢，就可以让您在我们的一个使用的一个时候有到一个更加舒适的一个感觉。所以说我们现在直播间里边有到的这种类型的一个床垫的话，它就可以让我们大家呢在使用的一个过程中有到一个更好的一个睡感